各位评审老师好，我们的专题题目是云端智慧农场。这项专题是以物联网和云端议题作为基础而成。我们利用物联网，并结合最近十分流行的鱼菜共生系统，去做一套完整的研究，让使用者可以减少种植与养鱼所需要的大空间，就算在家中也能当个都市农夫。首先要介绍我们所使用的器材，有太阳能板、伺服马达、抽水马达、水阀、Arduino Uno 模组、ESP8266 WiFi 模组、温湿度感测器、水位感测器、 pH 值感测器。将电源开启，确认 WiFi 是否连线，连线后开始侦测资料。太阳能板使用两颗光敏电阻与伺服马达进行简单的追光功能，利用光敏电阻受光强度不同时产生光电流的差异值来驱动马达的转向，能更精确地找到光源并提升发电效率，期望提供永续动力。为减低水位对鱼虾生长的影响，若水位检测器侦测到水位高度低于设定值，便会开启水阀注水。当水位到达设定数值时，关闭水阀。使用抽水马达定时抽取鱼缸内的水，浇灌上方植物。将被植物过滤过后的水，借由下方排水管排回鱼缸内，进行简易的净水循环。智慧农场 APP 下载资料后，至系统设定画面进行数据侦测范围的设定。设定完成后，便能在一段时间内获得从云端传回的数值，并转换成折线图，显示在手机画面上。上下键能进行折线图的切换。返回键能切换回主画面。